而这个台风苏力目前的中心位置呢，是在新竹的西北方80公里的海面上，以每小时25公里向西北转北北西方向前进。那么暴风圈呢，傍晚以后呢，应该就可以离开台湾本岛。马上来听听看气象局的最新预报。台风在这边，它西南侧的风会让西南部地区容易有强烈对流的降雨发生。目前这些地方正以每小时40-50毫米的雨在下。 也预估这个雨还会持续几个小时，而这些地方的雨要到下午到傍晚以后才会逐渐的缓和下来。从昨天晚上到今天，在台风影响之下，很多地方的雨是快速的累积。那到目前为止，除了花莲、台东雨比较小以外，其他各地几乎都出现了大豪雨。那在新北市、宜兰，还有桃竹苗山区、台中、云林、嘉义。 还有高雄山区都已经出现了超大豪雨，这样快速的降雨，在农委会水保局发布了土石流警戒。水保局的土石流警戒也提醒我们，其实早上看资料，发觉它警戒溪流的个数越来越多。就红色警戒来说，已经从之前的450条的前势溪流，已经增加到507条前势溪流，这分别分布在桃园、新竹、苗栗、台中。 南投、云林、嘉义还有高雄市。